实你今天的零食就是洗澡水了，快吃吧，别客气。这么热的天，身上不舒服，玩玩水多安逸呀！你也别说爸爸骗你，我们根本没有在洗澡啊，明明是在游泳啊！哎呀，刚洗完澡，你这是咋了？刺挠吗？怎么一直蹭个不停？好了，我来帮你挠吧。这天气热了，确实容易不舒服。忙活完你的，我也得休息会儿了。哎，这不是吃的，这是999便便。真羡慕你们人类呀，我们还得自己挠呢。到我洗澡的时候，他不知道为啥一直盯着我看。看什么？你该不会往我这里面尿尿了吧？嘿嘿，你猜。